当时在开回家的路上，我都已经发现车有异常，没放心上。第二天我确认了之后，发现确实有异响。我去到 4S 店之后，他们维修师傅说车确实存在异响，但是不知道异响在哪儿。刚提的新车就发现有异响，4S 店却要拆车检查，这让女车主心里十分的难过，希望可以换车，可是却遭到了 4S 店的拒绝。那么这究竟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为何刚提的新车会出现异响，而 4S 店又不愿给车主换车呢？长按点赞加关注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8月29日那天，在郑州金一通别克 4S 店提了一辆别克车，价值20多万。李女士是河南人，一直想买一辆车子作为平常的代步工具。经过考虑和多方的比较，8月29号当天，李女士便和家人来到了郑州的某 4S 店进行选购。当天在销售的介绍下，李女士一眼看中了自己喜欢的车型，该辆车的价格是20万出头。由于还在李女士的预算范围内，在试驾完车辆之后，李女士当天就和销售签订了购车合同，并提了新车回家。买到新车本是一件令人开心的事情，可是就在李女士开回家的路上，没一会就发现车子发出了一些异响，这让李女士心里很是担心。不过一想一会又没了，李女士也并没有放在心上。可是第二天李女士开车准备出门的时候，又发生了同样的问题。第二天我确认了之后，发现确实有异响。我去到 4S 店之后，他们维修师傅说车确实存在异响，但是不知道异响在哪儿，需要拆我的车顶棚。如果不是顶棚，需要拆车门；如果不是车门，需要拆前面的那个操控台，一步一步拆下去，就这样盲目的去拆我的车。提车当天新车就发出异响，女子大意并没有在意，可是没想到第二天就发出了持续的异常，这让女车主心里十分的纳闷。于是急忙将车子开到了 4S 店进行检测，经过维修师傅的测试，发现车子的确存在异响，但是具体是哪里发出的，他们需要对车子进行拆检。听了这话，李女士心里本身并没有什么，可是维修师傅又说了，如果检测不出，要拆许多零部件，这样的话让李女士心中十分的气愤。盲目的去拆我的车，我买一个刚买3天的新车，他要这样给我拆，我肯定不放心。刚买1天的新车就要拆零部件，这搁谁身上恐怕都接受不了吧。对于 4S 店拆车检查的方案，李女士并不认同，她希望 4S 店可以给她换一辆没有问题的车子，可是经过多次协商， 4S 店始终不同意，这也让李女士陷入了崩溃，一气之下只好找到了记者寻求帮助。那么在记者的帮助下， 4S 店究竟会怎样解决，又是否会承认车子存在异响呢？确实有这个响声，这个响声正常吗？就是按照不正常，需要修，需要去维修一下。我为啥我要给你给我修的？我买车我要买个二手车，你可以随便给我修，这没问题。我买新车我不可能存在一个风险。虽然 4S 店的工作人员承认了李女士车子的确有异响，但是他们现在也只能帮忙免费维修。对于这样的说法，立马遭到了李女士家人的反驳。同时李女士也很不满，可是 4S 店为何始终不同意换车呢？车发票也开过了，然后保险买过了，他那个所以说换车的话也不符合咱们三包法嘛。花20多万买的别克新车，提车当天车子就发出了异常，女车主严重怀疑车辆存在质量问题，要求换车。可是 4S 店在承认有异常的同时，还是不同意李女士的换车诉求，而理由就是不符合三包法退换的规定，这让李女士不知该如何是好。如果说简单的垫一垫或怎么样，这些我都能接受。我们一个新车，你给我拆完之后再给我重新组装回去，它不是说坏了不坏了问题。我觉得这个车本身出厂它就存在着问题，然后我现在我觉得我不接受一个有问题的车。对于李女士的说法，相信是每位车主都担心的地方。可是现如今车子的确不符合三包法的规定，4S 店也不可能满足李女士的诉求。那么事情究竟该怎么解决呢？随后经过记者的协商， 4S 店的工作人员也表示，他们目前检测的异响声是从车顶上发出的，肯定是要扒开看一看是什么问题，不然也没有办法解决，更是不知道具体的问题。对此，工作人员还表示，如果真的从中发现是大问题，而且也无法维修，符合三包法的规定，他们也会按照三包法的规定给李女士一个满意的解决方案。虽然李女士心里还是有些不情愿，但是如果不拆卸问题始终解决不了，在记者的协商下，李女士和家人也同意了 4S 店解决方案。对此也希望在检测完之后， 4S 店可以给李女士一个满意的解决方案。希望经过此事，该家 4S 店在之后车子进店时，一定要对车辆进行全面的检测，不要再出现这样闹心的事情。那么对于此事，
大家认为 4S 店究竟是不是故意把这辆存在异响的车子卖给了李女士呢？欢迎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